现在是4月12号的晚上8点钟，突然很想要录下自己的一点心情的声音。明天礼拜一就要开始上班了，然后自己今天下午特别到公司来。其实这两个月来发生了很多事情，然后突然之间肩膀卸下了那些重担。其实很多心情还有自己身体的一些疲惫，一时之间还无法调试过来。有时候会觉得自己很努力的，很勇敢的把一件一件面临的一些事情慢慢的把它走完，可是有时候真的很累的时候，有时候想想，真的有时候我也无能为力了。突然感觉好像今天的自己好像要为这两个月的自己好像慢慢的要去做一个道别的仪式的样子，然后好像有一点点不舍，然后有一种很复杂的心情。也许在未来的日子里面，这些心情我都会把它写在部落格上面。我期待用这些生活的记录，一点一滴来纪念我的母亲。祝福自己，明天的自己可以一切的顺心快乐，想睡的时候就睡，想哭的时候就哭，想认真做事情的时候就认真做事情。祝福自己。